辽国水患发放，访视贫苦。32岁的陈红英走向苦难最前线，向公司请了好多天特休假，才得以成行。投入的这份法喜会让生命更有价值、更丰厚。31岁的宋品慧也是第一次参与国际赈灾。一起去的师兄师姐都是有点年纪的，可是他们的精神跟体力真的是比我们年轻人还要好。 所以我觉得年轻人应该要多出来传承跟学习。分享所见所闻，青年看见责任，主动承担。79岁的黄梅卖状元糕多年，以前常感叹时间被填满，佛法入心，翻转人生观。弯腰做环保，延续物命，爱大地。我们造福人间。 不只是去救贫救苦难，其实我们是救地球、净化天空，让我们的子子孙孙呐，他这个土地给保护好好。清净在源头，环保融入生活中。大爱新闻郭宁、李月维彰化报道。